导演魏德圣的台湾四百年系列电影即将开拍，需要百亿新建的丰盛之城历史体验园区也还在募资当中。这天，光和基金会特别邀请魏德圣和交通部长林佳龙进行对谈。林佳龙表示，台湾三部曲不只是电影，还有一个重点园区和观光紧密结合，希望这一次的筹募计划成功，来成为行销台湾的一个亮点。热烈的鼓掌声欢迎知名导演魏德圣，这天应光和基金会的邀请，要和交通部长林佳龙展开一场深度对谈，谈的是台湾四百年的文化印象。好，因为这部片子是一个其实是难度蛮高的，好，那我也很希望说大家以一个参与者的这样的一个心情，好，来参与这一次的群募，好，那也许过去这个来不及哈，这个参与啊，那未来哈一定不要去放弃，让号召一下，让更多人知道我们这个计划，也共同参与我们这个计划，这样。对，那这次下来就是跟部长聊一下关于台湾的出生的这个想法，以及未来的那个走向，我们来做一个讨论跟聊天这样。主办方表示，魏德圣导演目前正在筹募经费拍摄台湾三部曲系列电影，讲述四百年前的台湾，从荷兰人、西拉雅族以及汉人三个族群三个角度来诠释一个时代，拍摄成三部作品，开场都是以荷兰人，结尾都是郑成功。由于电影需要40亿的资金，丰富之城历史体验园区也需要近百亿，因此希望透过这次和交通部长林佳龙对谈，能够吸引更多关注，顺利募集资金。是会开工，总是会往前走了。然后，但是我也相信，做了以后资源就会到了。你与其等资源到再做，不如边做，让资源来靠近这样子。不只是电影啊，他还想有变成一个园区。那如果跟观光有关啊，我觉得会是未来我们在行销台湾的时候非常好的一个产品。交通部长林佳龙强调，台湾三部曲不只是电影，还有个重点园区和观光紧密结合，希望2024年首日免费露天放映的台湾三部曲纪录片能够带给民众重新认识台湾的机会。记者李江台中采报道。